到8点50就下课了，然后到下午到1点40分才有课，啊，然后现在是11点左右，出去搞点吃的，不要去食堂吃了，啊，去外面吃一点吧。这是二手商店啊，很多二手的衣服、裤子的颜色。然后我第一天吃的那个烧肉是这边自助烧肉、自助烤肉。这个是西装店 ，ROP 啊，卖衣服的。哦，这是看片的，哈哈哈哈！你看 DVD 看 DVD 的片子，要不要我去看一下这个地方？15块、16块钱1个小时，这里可能还能过夜，很多是24小时的啊。啊，前面有牛角烧肉。也是自助烧肉，哎呀，卡住那个胡子了。那个牛角烧肉，我们也经常去吃的。哇，这户人家的柿子树挂满了柿子啊，很多啊。兄弟们，我看到那个朝鲜饭店，我要去吃一下朝鲜饭店。天下大将军，哈哈哈，朝鲜饭店，不会吧？还没开门，要排队。哦，11点29，他可能11点30开门。哦，亮灯了，他11点半开门，那么多人来排队。哦，标准11点半开门，29。到这，哇，烧肉啊，酒精消毒一下。一人、はい、予約ない。お座敷とテーブルはどうしますか？啊，日本語なんてできません。哎，不知道在跟我说啥。はい、じゃあこちらどうぞ。はい。はい。哎呀，吃烤肉的这个是，哎，随便吧，有啥吃啥。中文有没有看到？中文，哈哈 ，OK。哇，韩式拌饭午餐、牛小粥午餐啊，810一份。这是烤肉啊，你看烤盘上都在。还有中午的定时套餐啊，蛮好的。我点好了，我点了一个马肉刺身拌饭。啊，然后点了一个牛尾巴骨的那个汤，大概2000日元，100块钱。套餐来了啊，这么点小咸菜，然后玉米沙拉，然后这个海带汤啊，放了点芝麻的海带汤，然后这个是豆芽，然后跟魔芋丝一样的东西。然后这个是胡萝卜跟白萝卜，然后这个是蕨菜吧，好像是，然后这个是菠菜，温泉蛋，下面是生马肉，看一下生马肉啊，这个是生的马肉，稍微腌了一下。正常这样一个套餐也够了，1000几十日元吧，就50块钱。马肉跟温泉蛋，这个马肉它腌的偏咸，但很好吃啊。
没有牛尾贵，没有，妈鸡蛋汤，我操！韩式辣牛尾汤，没有牛尾，没有牛尾啊，真没有。有蘑菇，有看蘑菇。坑爹呢！跟羽田君一样坑。就是鸡蛋蔬菜汤。我以为是拿有牛尾骨的汤，我操！还好马肉还不错。就要在国内的话，就要再去打一碗米饭，就是这个汤，这个汤也蛮好喝的，说实话，就是没有牛尾骨。不对，有一块，这是牛肉，这是牛肉啊。这个是牛肉。朝鲜饭店。最近汇率这么低，肯定刷 Visa 卡了。
这里电子支付不支持。嗨， 1750円。嗨，85块钱，好的。挺实惠的。我以为要个2000日元，他刚才的价格居然是给我含税了。这个套餐，哇，这个套餐才800多，我刚才进来没看到，天都塌啦！看，肠，这块应该是猪肉，这一大碗面，还有饭，啊，我刚才没看到，天塌了，天塌了！省一半价钱，吃的还不差，哈哈。中午茶点菜吃过，真的一点胃口都没有了。晚上饭又没有，又是那个什么通心粉，哎，随便对付2口，晚上晚酌，嘿嘿。